今天的 Fashion Sharing 呢，我们要来和 Asina 庄成华来分享一下的这个话题呢，是环保时尚。因为现在呢，在全球不管是地球暖化的问题呢，大家都非常重视这个议题。对于很多的品牌呢，现在对他们而言都是非常重要的趋势课题。所以我们今天要来请 Asina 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其实时尚已经不再是像以前大家想象中那么就是很遥远啊，很难以亲近啊，或者是非常的物质取向啊，对于一般普通的大众，或者是感觉好像对于环境也没有什么帮助等等。其实最近时尚界其实慢慢开始在反思这件事情，所以像其实之前也开始慢慢流行一些穿运动鞋的风潮啊，或者是把一些像白 T 恤这一类比较休闲感的服饰融入在时尚里面。其实它不再只是返璞归真，对，没错。所以大家开始越来越注重自然啊，跟对于人跟大自然的亲近的关系。像最近开云集团，就是 Gucci 它隶属的这个 Caring Group， 他们最近发布了一个业界第一份的所谓对于环境冲击的这个报告。其实这件事情很有趣，因为以往大家可能看到这种所谓有机时尚或是环保主题，这种都可能是一些比较边陲的一些非主流的这样子的小品牌，或者是一些比较零星的针对公益做一些话题的一些小活动。是，可是其实像这一次他们针对他们自己集团内部的品牌做这样子的一个评估报告，其实他们是有意站在一个真的是时装界的龙头老大的这样子的一个地位，去从头到尾，从一开始最原始的原料供应链，一直到最后的服装缝制，这整个从头到尾的过程当中，试图要去对于自然跟环保上面的重视。对 ，Kerry 集团呢，它里面的品牌包括像 Gucci 啦，或者是 Balenciaga， 或者是像 Stella McCartney， 还有 BV 等等啊，众多的品牌表示他们也身先士卒，让大家呢重视到这个议题。其实你刚刚讲说品牌当中呢，像很多大品牌，其实像 H&M 啊，或者像 Armani 啊，他们也都越来越重视这样的议题，有很多都是这种环保的材质。很多大品牌现在其实也都可以买到所谓比较有机的有机棉或有机的麻等等，在生产过程当中尽量减少对环境的伤害的这样子的一些原料。在这个 Caring 集团底下最知名的一个倡导环保的品牌就是 Stella McCartney， 因为它其实从品牌创立一开始，它其实就主打它对于这个环保非常坚持的这个理念。它其实是在时尚界里面一个异类，是它是一个奢侈品牌，但是它所有的包包啊、鞋子啊，还有服装，它完全不用任何真皮、皮革或皮草。其实说不用皮草可能比较简单，但是你说做包包啊、做鞋子，这种做皮夹，对，这种等等，你如果用一般的可能人造皮的材质，可能大家会觉得廉价，或者是一下就坏掉。可是它是因为真的想要真心倡导环保这件事情，所以他反而花了非常多的力气去研发这种品质非常好，几乎可以模仿到像真皮一模一样这样子的人造皮的材质。所以其实这个品牌也是在这个集团里面算是领跑这样子环保时尚的一个活动的一个品牌。在这样子的一个时尚的这个趋势底下，所以现在也有很多明星会开始佩戴这个饰品品牌的一些珠宝来支持这样子的一个选择。所以其实像 Stella McCartney 他就讲说，其实这个他并不是说一定每一个人都一定要穿戴这种，或绝对不能够去用皮革或不能用皮草，其实他只是给消费者一个另外一种的选择。对，没错。所以当然这是一个未来的趋势，可能各个品牌接下来会开始越来越往这个方向前进。OK， 好，今天非常谢谢 Asina 的分享，谢谢，谢谢，谢谢陈老师。